位電視機頭前的觀眾朋友，大家好，歡迎大家準時收看福起來咧，我係綜藝圈阿權妹。今本期節目當中，阿權妹真係吃到非常非常的歡喜，因為夜視節目，然後我親校的所有嘅元素全部結合做強下，做乜嘅咯？選本大家聽，第一咧，好食的東西，第二咧。好料的國家，我親口去來特別大家地方，我親口去泰國料。韓國第三，很多konkret的東西。今本日老爺好食咧，韓國去阿權妹好去旅遊的國家，韓國konkret的東西全部結合做強下，愛同大家分享嘛個喏，愛同大家的分享，伊個客家同泰國的料理，韓國係一位同來共享嘅呀，後場朋友開個店沒有？細細個個來分享條架，來分享一陣分享。大家好，我係黃義珍，今日嘅動歡迎來啦，阿權妹來到邊搭載國。哎呦，分享義珍啊，沒有你講過然後同大家共享錯嘛？嘿，同大家講一下，其實今日我同大家講，唔開嘅一間餐廳係啲啊基隆，錯冇？對。基隆其實唔到基隆做些東久嘅，代表東久，啊唔過因為係沒有你講過人，爸爸媽媽都係沒有你講過人，你差唔多幾多些時間離開沒有你出來？我大概就是從念書的時候，就是離開苗栗了。對，那差不多高中。對，高中，然後一直往北開始念。對，所以其實後來就只有比如說逢年過節會回去苗栗，對，跟老家的家人相聚這樣子。對。啊，唔過客家都喊糖嘅時候，加下咩？喊糖嘅時候，因為從細都苗栗太，應該都糖嘅時候。古時候來講一下，開一間料理哦，係泰國同客家嘅料理嘅結合。其實也從來冇食糖講，雖然講我係一個親口去泰國料嘅人，所以講我出國特別就會去泰國料。啊，唔過我從來冇食看過有人講有泰國同客家料理嘅結合，同大家分享一下，怎麼解會有想要按樣來做結合，想要可以按樣想法的一間店？應該是說我本身學的餐飲其實就是以泰國菜為主，對，所以以前就是從接觸餐飲業就是從喜來登的泰式餐廳去接觸。哦，從一開始就是接觸這樣子的泰國的料理。對，從我開始接觸餐飲業的第一份正式的餐飲工作，就是在飯店泰國菜工作。對，所以從那時候開始接觸到泰國菜，然後再開始從最基礎開始學，然後慢慢的認識泰國菜這個菜系。對，那後來漸漸的，就是覺得說，那之後我覺得說，是不是可以結合自己客家的自己本身客家人的身份，然後加入一些客家的元素，到我自己的專業裡面，所以後來才會有這個泰客的兩個菜系結合。對，我知道呀，真係，因為其實全世界各地都有客家人，對，包含泰國咩係啊，以前其實自家因為接觸按用泰國菜接觸很久的時間，故說你們有看到其實喺泰國嘅料理當中，可能沒有一啲啲咧客家嘅影子在裡面，對不對？對，其實泰國在20世紀之後，它有很多的華人移民到那個泰國這邊，所以其實泰國其實是跟客家其實還蠻有很深的淵源，所以不是完全不相干的兩個菜系。我們可以舉個例子，好不好？有哪一些可能係你的泰國菜嘅料理當中，可能你的泰國食的東西，有可能它是客家人的食物。就是像我們去泰國菜，如果知道像娘島或這種釀豆腐，對，這種料理其實就是泰國菜，還有他們也有苦瓜風的料理，對，所以其實泰國其實經過好幾代之後，其實那邊的泰客的華人其實已經開始慢慢的，可能有些不會講客家話，可是部分有些地區還是會保留講客家話的習慣，對，所以其實只是說在泰國的華人地區，你是比較要特別去找，才可以找到泰國跟客家的菜。因為平常時可能都會講泰國話，對，你冇看到佢，可能唔會發現佢其實係客家人。可能嗰個烏卡迪度就有拜個土地龍神，就是客家人拜個神明，這類東西就係客家嘅料理。所以其實第一，你自己認識泰國菜嘅樣過程當中，你會發現泰國料理同客家料理其實是有一些連接的。對，所以剛剛好你自己又係沒有呢個客家人。對，就覺得這個發想其實是可以做的。那縱觀在台灣目前市場，好像還沒有人這樣子試做，就是泰國跟客家做結合。對，所以就想說，那就從這個地方出發，這樣子。
因為其實泰國菜也很多人喜歡吃，所以泰國可能也會有一些創意的料理呀，什麼泰式跟台灣熱炒結合之類的，其實有很多，所以同客家菜嘅結合真嘅係愛體白看到，不過還有結合，那我以後也是現在越來越受歡迎的，就是蔬食。對，我其實也是覺得這是一個很勇敢的決定，因為不管是泰國菜呀，是客家菜，要做蔬食是宅的那個蔬食，其實是不是這麼容易的？對，其實當初我們在設定的時候，其實也掙扎蠻久。對，那其實一開始我在早期的時候，我是在仁愛市場，基隆仁愛市場賣泰國菜，那時候賣的就是大家比較傳統認識的泰國快餐，就是打拋豬啊、咖喱啊這樣子的快餐，就也不是蔬食。對，所以那時候大概開業大概8年的時間，就是算是練功，就是學習怎麼當老闆這樣子。對，然後後面離開之後就決定我要開一間街邊店。那街邊店的這個過程中，我就覺得說，我們觀察到我們在基隆的蔬食選擇，相對於台北地區的話來的比較少，所以我們認為說，是不是有這個空間可以去試着用蔬食的方式讓大家認識泰國跟客家菜的結合？所以泰國跟客家跟蔬食這3個元素，就是我們那時候決定要往的方向，這樣子。對，不過你按講，在基隆實在的蔬菜可能較少，不過其實我想到很難過一件事情，就是基隆有太多的吃的東西了，有太多的小吃了。你點到會請難過一類分享，就是大家可能小吃就是大家競爭都不會是蔬食，都會是葷食，但是你選另外一條路，蔬食這一條路。對，其實有點擔心，它是感覺是相對小眾對，其實一開始也會有朋友們就是說，你是不是我們是不是把市場做小了？對啊，因為你自己其實你去港沒吃。對，我自己本身一開始也沒有特別吃素。對，那我只是對於蔬食料理，我是採取比較開放的態度。我覺得這也是個想要跟大家傳達，就是說，不是你真的要從一開始就吃素，你才會去選擇這個蔬食料理。其實你可以為了自己的身體健康，不管你是為了環境、地球，或是自己想要嘗試，其實你都可以嘗試蔬食這個菜系。那對，的確基隆小吃店很多。那大家來基隆，可能第一個也是去廟口吃小吃。對，可是我們的思考是覺得說，其實市場並不會被我們做小，因為像你，如果你本身吃肉，你也會去吃素食，也會吃菜。對，可是你自己如果是本身都吃素的，你反而不能去吃肉。所以其實吃肉吃素對我們來說，其實都是我們的客人。我一直分享，感覺以前蔬食的市場好像還比較大，對，它還更廣闊的感覺。只要大家可以採一種開放的態度去嘗試，其實我覺得大家都會是我們的客群。真嘅，也係聽眾有個事情，古時候泰國也係聽說當年附近客家嘅料理同泰國嘅料理，真的用板結合。有看到順後有一盤看起來東澎派，石目法拉比堡，看起來非常繽紛。然後這個是我看到青木瓜絲，就是很經典嘅泰國嘅料理。對。然後今天就是也是餐廳裡面的菜色是泰國同客家兩種嘅結合，來介紹一下。底部有嘛該碾酥都底度。這邊呢就是我們泰國菜最有名的就是泰國菜的青木瓜料理，叫宋丹。宋丹。對，那宋丹的部分的話，會用到這食材就是我們這些前面的比如說比較常見，就是我們會有長豆啊、番茄、辣椒、蒜頭，還有這個是椰糖椰糖，然後這個是花生。然後這邊我們有準備一個素食的魚露，素食的魚露是它是用大豆去模擬那個魚露的味道。對，其實這個也是還蠻可以去試着去取代我們葷食裡面常見的味道。對。然後這邊就是我們當初覺得可以跟客家結合，所以我們就想到，小時候我們吃白斬雞的時候都會沾雞醬，對，雞醬跟醬油。對，那我們就覺得，那這個酸跟鹹的部分是不是就可以取代我們原本傳統上泰國菜在做木瓜會加羅望子跟魚露的這個結合？哦，就是羅望子那些酸酸甜甜的那種味道。所以我就試着用我們客家雞醬去取代它，這樣子，所以我們就覺得，就發展出這個雞醬青木瓜。哇，對。那所以老闆要幫我們現做，對不對？對。好，那我們請老闆開始。那我們這個木瓜這邊就有個木瓜盅，所以我們就可以先加我們的這個蒜頭。傳統就是要這樣搗，對不對？對，就是會用這個杵，對，它才會不會磨得太細。對。
然後呢，辣椒就是看你个人的喜好。你喜歡吃辣嗎？喜歡。好，但現在有點感冒，不能吃太辣。那我們加半根就好了。我通常可以吃到中辣。你就把它捣碎。對。然後呢，再加入我們這個椰糖。椰糖是一塊。對，把它搗碎。濕濕的。對。然後把它揉碎之後呢，好，再加我們這個豆子。這個長豆，他們大部分都會是散誒，就是沒有煮過的。對，這就是涼拌的概念。哇，這個手勢，這個盅是泰國的，對不對？這個搗的這個工具。對，然後這個是泥臼，就是它還蠻耐用的。泥臼哦，好。番茄不用落去，然後再落去，把它們用搗跟還有同齒孫沙的落去拉，把它混合在一起。啊，就可以加一些魚露。其實很快耶。對。然後雞醬調味的部分，然後也不用落去。哦，可以加這麼多。這個酸甜的。我已經在吞口水了，我的天哪！然後就可以加我們的這個木瓜絲，然後紅蘿蔔。哦，看起來很想吃，對不對？然後最後這個花生就是撒上去。對，後面就可以撒上花生。好，再稍微拌一下就可以盛盤嘍。好，我相信呀，觀眾朋友聽到看到就清爽的時候，那生了黑馬跟米西，然後老闆把它舀出來給大家看看，哇，好漂亮哦！哎，好像有一些會放9層塔嗎？在泰國的話，會就是多半是裝飾用而已。哦，裝飾用，不是真的有味道的。對，因為9層塔味道會比較重一點。那這個話是比較算是傳統的。宋當泰的口味哦，傳統的。對，宋當泰的話，我們就是會用這個，現在我們可以說叫宋當客家。宋當客家，因為亞老傳統的羅望子醬的部分已經換成雞種的部分了。對，我剛一拿出來，那個味道整個超香的。古時候生了黑馬跟米線，然後各位鄉親朋友聽眾都需要一點先休息下，等下仲嚟整個食盤大家看哦。伊咧講過，我真認為咬到口水水就會流出來嘅，真勁當香。好，一下就實實來試看啊！阿權妹試過非常多嘅青木瓜絲，涼拌的泰式青木瓜絲，真勁當好食嘅，真勁從來冇試過泰國同客家嘅結合。來試看啊！我剛剛看到應該加誒滿一碟的雞醬到底肚，試試看。我連我壓哈屁公實實的狀態，我在我比賽狀態，我都吃得出來雞醬的味道哎。對，是不是很搭？很搭哎，為什麼？對，所以我們那時候就覺得，哎，其實雞醬很適合。因為本來魚露的酸味跟鹹味其實已經很重了，感覺。雞醬加落去好像會跟不上，我在想啦，我的想象是感覺雞醬會甜不到那個醋的酸味，但是其實加上去之後，完全是搭的哎，而且那個柑妹皮就是橘子皮、柑橘類皮的香味，它就是襯在底下，然後真的是我完全吃不出來要黑仔耶，我吃不出來它沒有真正的魚露哎。對，這就是我們的目的。不可思議。對，因為宋丹的宋，其實它在泰文裡面其實就有柳橙、陳皮或是酸類的東西，所以其實這樣子換過來，其實用雞醬其實也是合理，就是符合這個宋丹的意義這樣子。哦，哇，我覺得太特別了。你兄弟牙這件事情，你那個時候應該很自豪吧？沒有，應該這是我們當初發想跟客家結合的第一個發想的時候，是覺得雞醬算是我們第一個能想到的，因為算是從小最熟悉的客家的食材，對，所以我們就嘗試把它做結合。對。
對，所以就有這一道這個泰國同客家的青木瓜絲，很厲害，很經典。除了這個以外，其實你兩個 menu 一打開來看到會真正懂到泰國同客家的結合。還有另外一個，大家可能對於這個泰國的料理沒有這麼熟悉，它叫做棉糠。同大家講一下，棉糠它是一個怎麼樣的料理？因為用版同客家來結合做共下。棉糠這道菜是泰國的傳統的宮廷菜，就是他們在歡迎賓客來的時候會呈現一盤在桌上給客人去使用。好澎湃哦！對，然後左邊的話會搭上這個老葉，就是茶蒲葉，去給客人去使用，去包裹它。那棉的部分的話，它其實在泰文就是包裹的意思。那糠呢，就是一口吃。所以它就是用葉子去包裹這些酸甜苦辣鹹這些食材包在裡面去吃，然後傳統他們是會用蝦乾啊，或是一些葷食的食材去搭配香茅一些各式香料。那我來到我們自己客家的詮釋，我們就想到說，我們可以用什麼樣的食材？就想到我們可以使用我們用了北埔的柿乾、柿餅啊去加入裡面，然後也用了我們泰國的紅曲。泰國也有紅曲，對，他們也有紅曲，他們在做湯麵也會用到紅曲，對，所以我們客家也很常用紅曲嘛，所以我們就那用紅曲跟豆腐去做結合，就再把它放進去。然後到比如說中秋節的時候，我們就會用當季的柚子，也會加入在棉糠裡面。哇，對，這算是一個特別的結合的食材。而且又等於台灣同客家的這個很經典的東西都抵度，所以這是一個棉糠哦。大家看到相片應該沒懂相的是，除了棉糠以外，因為我們青好去泰國，我上一擺去嘅係泰國嘅清邁，然後我去清邁西擺，我去了4次。我青好的一種料理就很多台北的咖喱麵，叫做烤水，對不對？對。烤水都你點的都烘，也竟然有跟客家的結合，我真的是覺得太厲害了。講一下，泰國的烤水用版同客家來結合。在清邁咖喱麵這個烤水在我們店，然後我發音很不標準，你再說一次。烤水。烤水。那在我們自己店裡的詮釋的部分，我們就會使用我們客家的泡菜去取代，在清邁咖裡面他們常常會用的雞腿。哦，泡菜就是我小時候回家，我永遠都記得，不用後陣去以後，我爸就會拿不管什麼東西，香菜啊，什麼番薯強啊，然後就裹粉。拿去炸，拿去泡，對，所以這個泡菜就是我小時候覺得那根本就跟雞蛋糕一樣好吃。對，就是對於我們客家人算是從小有記憶的食材、食物這樣子，所以我們就是用根茎類的部分去把它刨絲之後拿去炸，炸過之後再放到我們的咖喱麵上面去做詮釋，這樣很像哦，看起來是真的蠻像的。對，因為本來是放雞腿嘛，就是滷的煮的很爛的雞腿，所以你可以用泡菜然後給冰上去。對，然後就其實這樣搭配起來是也又有一些酥脆口感，還有一些根茎類的香氣，其實還蠻適合做這個料理的呈現這樣子。對，而且因為在泰北的咖喱麵，裡面它的有一個配料是有點像酸榨菜那種東西。對，你的也有放，對不對？對，我們就放我們客家的酸菜。對。太經典了，沒有你講過你就是有懂得給鹹菜啊。對，就是覺得說，我們其實客家的食材都可以找到對應的味道，就覺得其實還蠻有趣的這樣。這個我好想去店裡吃，我下次去找你吃。一定。哦，除了呀，因為其實泰家的泰國有懂得經典的料理，它用蔬食去做，當然可以呈現像我們現在剛剛看到的同小街道的，他們都是成立的。但是我在想，會不會有真的很難做到的？比如說打拋肉，你要做到蔬食，然後沒有那個肉，沒給用，你甚至用板來處理，你應該怎麼去解決這件事情？所以，當我們開始接觸蔬食的時候，就開始了解到，其實，在蔬食的餐廳裡面，他們要去做這些料理的話，他們有哪些食材可以去選用？所以我們後來就找到，現在國外很流行的新豬肉，然後它其實用大豆蛋白去模擬豬絞肉，它不是真的肉，對，它去模擬豬絞肉的口感，然後它的蛋白質含量其實也跟豬肉肉品差不多，對，所以它其實炒起來的樣子，其實就跟我發現跟我們以往以前豬絞肉炒是還蠻像的，相片看起來對超像對，所以吃起來口感也還不錯，對，我們就直接用這個方式給客人去取代這個打拋豬，對對對。
打拋豬的部分，因為其實素肉在我的年代啦，我們這個時間有賞是因為他剛也有賞是可能拜拜的時候啊，要吃素啊，會吃到素肉。小時候吃的素肉跟現在的素肉其實已經差很多了，現在有非常多種新豬肉，對不對？對，因為以往可能大家對於素食的加工物會覺得味道可能很重，它必須壓過一些他們原本加工的味道。可是現在其實外國 vegan 的年代，他們其實食材已經越來越健康了，所以其實這個調味上其實都還沒有很重，所以我們拿來做這種口味这種料理，反而還蠻適合的，就是可以直接炒出一盤打拋豬這樣子。对，而且目的是讓大家吃不出來，它其實沒有肉。對，其實我還蠻多客人回饋，就是說，吃完才發現說，原來剛剛吃的是肉，所以是素的，他們就覺得很意外這樣子。對，那你有沒有覺得，在你創作這些泰客蔬食的時候，有覺得很困難，就是想了很久，或者試了很多次，一直失敗的？應該就是我们到时候想要做金錢蝦餅，就是剛剛也有看到，就是金錢蝦餅，我們在當初在試做的時候，其實失敗蠻多次。因為底度原本的就是蝦漿，對，用蝦漿、花枝漿去模擬這樣，所以變成我們要再找各種食材去模擬它的時候，就發現遇到蠻多困難，因為它有一點 QQ 的口感。对，所以後來我們就從找到了用根茎類的方式。比如用馬鈴薯或者是南瓜去模擬裡面的漿性，然後再用一些菇類去把它結合起來。然後我們又發現說需要一些海洋的味道，所以我們就想說，用金針菇，只要用金針菇拿去煸過、炸過，它會呈現一種類似蝦的味道。所以我們就在這個方式再加到蝦餅裡面，對，那吃起來就會不會有好像在吃薯餅的感覺，它會有一種吃蝦餅的 Q 彈感。這種亞中就沒有辦法用市面上已經有的這種新的素肉去來取代，就可能還是要自己手工做了。對，就是我們選擇了自己手工做這一道。對。用按個方式來呈現。除咗呀，用個方式嘅以外，其實泰國嘅飲食文化啊，所以真嘅有部分同客家人咧同相像，比如講其他有咩食同到辦呢？他們也有很多糕啊，然後也是就是米做的。那像今天有一道料理叫做泰客雙板，對不對？同泰家來說嘅一下壓出很漂亮哎。對，泰客雙板的話，就是我們當初想設計，就是泰國跟客家，我們今天如果要碰撞的話，可以拿出怎麼樣的食材、食物這樣。那我就想到說，以前我們在做泰國菜的時候，有一道西谷米丸子。這個綠色的就是西谷米做的，對，西谷米，綠色西谷米。然後傳統上他們是會包裹豬肉、跟椰糖、跟花生。對。那來到我們這邊，我們就想說，我就試用蘿蔔絲，我們蘿蔔絲乾燥的蘿蔔絲去炒過之後，再變成它的餡料，這樣。好像菜包哦。對，它就吃起來就會有點像是我們客家傳統的拌的菜包。超像菜包的。對 ，QQ 的這樣子。但是皮又跟我們的菜包不太一樣，但是裡面的味道超像菜包，對，甜甜的這樣子，太好吃了吧！然後就想，那就可以當一個我們泰國的這個代表。哇！後來我就想說，那我們客家要派出誰？嘿呀！對，我就想到很容易輸哎，怎麼辦？我就想到說，小時候逢年過節很常會吃奶奶自己打的那個蘿蔔板、蘿蔔板這樣，所以我就想，那我試試看用蘿蔔板。然後有一次我們去泰國旅遊的時候，特別去華人街那邊有吃到一個他們用蘿蔔捏成球去的一些點心，我覺得那我是不是可以把蘿蔔糕用這種方式做看？所以就用新鮮蘿蔔去做成蘿蔔糕，之後再拿去炸過之後再呈現在這上面，就覺得這兩個形很像，那我們就可以做一個泰客雙板的結合，這樣。我覺得這可以開去泰國的不管是泰國的年夜還是泰國的法年。天哪，我覺得真的太有趣了，而且要這種文化的碰撞，不管是對喜歡泰國人，也係中意客家嘅人，都會吃到也係一種同形式嘅一種嘗試哦。嗰時候還有當中內容，我同大家來稍微休息一下，等下再個轉來。
歡迎大家又轉到福喜來咧，我係總一群阿群妹。今日節目當中收記嘅係一個苗栗公館嘅後生嘅來到基隆開嘅一間傳統，一間傳統結合嘅客家泰國菜，韓國食材嘅，它是蔬食。大家家下一路嚟來看阿群妹食嚟按到東西，我基本唔係搶食東西聽聽，我基本要好好同大家來講一下，亞哈蔬食係一件當時行嘅事情。大家亞哈想到蔬食就想到可能會想到頭擺食材啊、拜拜啊、宗教啊跟關係。啊，不過其實亞哈喺全世界韓國、台灣嘅青島嘅後生人，每啲嘅流行吃蔬食這件事情。那我們也借這個機會，搶這個議政跟大家分享一下。其實蔬食它現在算是一個新的觀念，一個新的流行，大家追求的一種飲食的方式，對不對？對，現在外國其實已經很流行蔬食的概念，就是 vegan，然後他們就是主打就是不吃任何動物性製品的一種飲食，所以它都是以植物去作為攝取的來源。它的不吃的程度是包含連牛奶啊、紅糖啊、蜂蜜都不會吃。對，只要是跟動物相關的雞蛋等等都不吃這樣子。然後來到台灣的演變，就是因為台灣比較多元，所以他們很多有宗教素、五辛全素、蛋奶素等等的，所以變成說在台灣要做蔬食就會相對複雜一點。其實我有節目有訪過蔬食，但是其實台灣真的太多種，我真的甚至也記不住，因為有的是宅也可能是真的是連什麼蔥薑蒜辛香料都完全不吃。那你的店裡有遇過像這樣子的狀態嗎？就是變成我們在台灣經營的話，就是要迎合台灣人的口味的話，就是要有全素。就是不加任何蔥薑蒜跟五辛素的可以，或是蛋奶素的可以，所以這些在我們店裡面我都可以幫客人做調整，因為我們有一些客家的食材可以是部分可以取代一些泰國的辛香料，對，因為泰國其實靈魂就是辛香料嘛，是蒜，所以如果今天要做到全素的，其實一開始蠻有困難的，所以說我們就必須捨去，或是用一些客家，比如說醃過的福菜啊，也可以取代一些鹹味進去，這樣子，對。就所以其實，在台灣做蔬食算是還蠻有挑戰的啦，我認為。但是也是我覺得推廣一類大家愛護地球這個觀念，就是你不一定是為了宗教，其實你也是可以為了愛護環境，也沒有叫你要每天都吃蔬食，對，我們也可以偶爾吃。對，我覺得最簡單 maybe 就是你可以從一周一天，或是你的3餐有一餐是沒有肉的開始，那你其實我覺得我自己覺得，自從有接觸蔬食飲食之後，我自己的身體其實也有不一樣的感覺。對，因為頭白就嘮到講，就是那個不順暢的時候，多吃一點菜就會順暢。但是我後來發現，其實吃菜真的難槍就是新陳代謝順暢的問題。其實這些蔬菜有非常非常多的維生素，是會改善你的腸道環境的，這是永久的，你知道嗎？對。所以我沒吃到其實都是各種沒有用的東西，其實是非常非常好的飲食選擇。這也是你希望大家輪到有個店沒讀紅，希望大家可以放下成見，那些無肉不歡的人，聽說愛吃牛的人，可以稍微先拋下一下自己的感覺，對不對？對，就是先不用看我們到底是賣蔬食還是賣葷食，就是進來吃完再去做評斷。其實我覺得這樣開放心態是最好的，就是對於在選擇飲食上，這會是比較好的思考。確實，很多客人也是這樣子，就是老去試了一下，這樣發現到，原來這裡面是沒有肉的耶。對，就是剛開始可能以為我們還是賣葷食的，對，吃完之後才發現，原來剛剛整道的料理都沒有肉，他們還蠻驚喜的。對，原來就是蔬食每種的色都暗後色，而且不只是剛好顏色的暗的東西，鹹食以外，還會有甜點，就是大家甜點需要滿足另外一個胃，對不對？而且這個甜點呢也很有特色，來同大家來紹介一下，俺面條前牙碗，這一碗是什麼呢？這是我們店的甜點叫茉莉花酒釀。對，那酒釀的部分，對基隆人比較不陌生，因為基隆其實在冬天的時候很常吃酒釀湯圓。對，所以我們就先取了這個酒釀的這個元素，然後就想到說，那如果我今天想要做一個冷的甜點要怎麼做？因為通常酒釀都是吃熱的。那我們想要吃冷的甜點要怎麼做？又想到泰國有個甜點，傳統甜點叫靠切，
靠就是飯，切就是浸泡在裡面的冷飯的這個甜點，他們會加一些鹹食去當消暑的料理。那我就想，那我們就可以用浸泡的這個概念去做，所以我们就用我們自己的酒釀，再加上茉莉花烹煮的糖水，對，然後再加上一些氣泡水，去增加氣泡的發酵感。可是我现在一個甜點遇到一個問題，請問我要怎麼下手？就是我們可以把外面這個定型的葉子抽開之後，這個啊，對，然後就可以開始吃這個酒釀。拿掉之後，它就會在裡面，然後就是然後給拌開嗎？對。我覺得這個甜點還蠻適合女性朋友去吃的，就是它吃的身體其實會有一種帶一點酒的味道，然後身體其實會有點熱。好熱，而且那個氣泡水的刺激感，對，你會感覺到它，你會以為一口是撈到黑酒，但不是，它是氣泡水。對，就是用氣泡感來增加酒釀的口感這樣子。哇，而且不要想說冷飯是。不是，因為它是酒釀，對，所以它吃起來它的口感是很好的，而且那個每一顆飯切出來都會有酒的香味到底度。對，所以也是算是結合我們基隆特色有酒釀這件事情，跟泰國的冷飯這件事情的結合，符合很多基隆開店，鼓上面要有基隆的招牌菜在裡面。哇，今日講的案度分享到當度有關這個義正開傳統的想法啊，還有當度佢嘅創意啊，我相信大家要清楚嘅了解佢咧苗栗嘅後生嘅，啊來到基隆來開一間店嘅，還有做按樣嘅客家泰國，還有空間按樣嘅結合，咩希望大家做得來放下成見，多多來嘗試。鼓手今日節目當中嘅親密，我們一個小單元要來好好的請義正聊聊，來本大家喊下蘇軾呀，在後生人哦，來講一下。先講一個基本的，你每次去泰國一聽愛吃類的好吃的東西，係乜該？一定會吃海南雞飯。哈？你去泰國是為什麼是泰國海南？我想說你可能會吃個泰式炒板條啊，結果你竟然說泰式海南雞飯。因為我覺得在台灣吃到海南雞飯跟泰國真的是吃的有不一樣。真的啊？對，泰國的海南雞飯很好吃。你竟然說好，我下次去泰國也要吃海南雞飯。好，第二題，這題我覺得蠻有趣的，因為你是廚師嘛。是。廚師很常會去參加比賽。那或者是你在做大場的時候，你會需要助手。當你需要助手的時候，你會選泰國的阿姨，還是會凸顯客家的阿棒妹？我當然會選客家阿棒妹。為什麼？因為比較好溝通啊。比較好溝通，而且也會比較親切。對，而且。客家跟阿棒妹真給你懂腔，好不好？他可以幫你做非常非常多的板類。客家跟阿棒妹的煮飯清腔的哦，而且以前的泰貨房的時節都會煮貴貨房跟顏色的料。對，以前小時候在廚房長出都是阿棒妹啊、媽媽、奶奶啊，然後可能2、3、4個人以上一起吃飯。好，客家跟阿棒妹勝出。好，接下來我覺得這也蠻符合時事的，因為最近不是那個前陣子有那個非洲豬瘟再起嘛，所以大家就是想到講有懂得食材可能都會做唔得，出國我們不能帶入境的。那對於澳洲料理跟飲業講好吃的飲，對於我們這種吃貨，我就會覺得啊，好可惜哦，我只能在國外吃，我不能帶來。如果我們今天可以解禁的話，你最想帶什麼東西回來？泰國的。我會想要帶泰國的香料，香料。對，因為其實我們之前想要一些香料，其實台灣找不到，那我就會想要帶植物的，對，植物類的，因為其實台灣有些沒有進口，那變成說在味道上就會有時候會有點可惜。你可能只能選取乾燥的，你就沒有辦法用新鮮的，對，一些新鮮當地的食材也沒辦法帶回台灣嘛，因為怕會有境外的關係。對啊，所以今日算係一個同大家分享客家同泰國按樣嘅結合，我說係一種清新的想法，韓國咩輕有創意，希望大家做嘅多多分享客家嘅後生一定要支持，一定要鼓勵哦。有閒時真嘅再去尋資料哦。故說今日什麼義正來到節目當中，謝謝。沒什麼天司機頭前觀眾朋友嘅時間休息一下，等下共下來做運動哦。大家知道有節目好看冇啊？我記得啦，我來福喜來嘅免術慶站，韓國客家天師台嘅 YouTube 頻道，咪記得我來慶站聽嘅韓國。
影片的鏈接啦，記得要分享出去哦。